大家好，我是西安钱就有钱海海卓平，该给你们撒钱的金融圈耿直 uncle 坦叔。假期归来第一期，先祝大家开工大吉。这个春节假期我没回老家，就待在北京过年。假期最后一天的时候，我约了几个在京的金融同业好友一起吃饭，大家许久没见面，话匣子一下就打开了，纷纷把过去一年的辛苦诉诸在酒杯里，有说自己降薪的，有说年终奖到现在还没发的，有感慨工作越来越卷的。一片比惨中，在某中小券商工作的老王突然感慨，大家说的都不算啥，我今年返工才发现，如今金融街的租金下降的厉害，可就算如此，我们公司还是租不起，老板说准备迁址，你们说惨不惨？听他这么一说，大家也都沉默了。确实如此，大家交流了一下信息，发现现在金融街附近的办公楼租金已经不能用腰斩来形容了，真的是脚踝斩。老王给我展示了几张中介发的图片，降价幅度真不小，高位的降了差不多有 20%-50%。比如北京的英兰国际金融中心，从2022年的成交价28元到了现在的19元，还有降幅更大的富凯大厦，2022年每平米还在20元，现在降到了7元，降幅已经超过了 50%。 这个降幅用暴跌来说也并不为过，要知道这可是北京的金融街，很多大金融机构、小金融公司都聚集在这边，属于北京乃至全国的核心区域了，现在价格竟然降得如此惨烈，可就算租金暴跌成这个鬼样，依旧租不出去。听老王说，有些中介为了鼓励老板们换办公室，打出的口号也很有意思，比如办公室腰斩送定制装修，企业降温增效换房正当时，租金真实可签约再送全套全新家具，反正为了能把房子租出去，中介们真是操碎了心。为什么现在金融街租金会如此大的幅度暴跌呢？要知道这可是北京，还是北京的黄金地带，以前集体金融街可都是寸土寸金，极度稀缺的资源，现在降幅这么大这么快，着实让人有点始料未及。其实原因非常直观也非常现实，从市场的角度看，没人租了。要知道不管是商铺、写字楼还是公寓项目的出租率，都是对经济增速有着高度依赖的，如果开公司雇人的变少了，租商铺、写字楼的需求自然会减少，这也算基础的底层供需规律了。前几年金融行业顺周期的时候，有大量的商业写字楼项目需求，同时也就上马了非常多的供应，不管你去任何一个城市新区去看，都会看到大量的类似项目。这样的区域，深圳前海有，武汉光谷有，南昌红谷滩有，成都天府那边也有，更别提北京了。全国的商业和金融中心之一，租金自然也是水涨船高。如今金融圈进入到了调整周期，商业和就业机会变少了，又怎么会有这么多的机构去租商铺、写字楼呢？别说租新的写字楼了，如今各大金融机构都在降本增效，纷纷裁员，雇佣的人少了，租楼需求自然也会减少。有些机构甚至让员工能在家办公就在家办公，正所谓一叶知秋，金融街租金暴跌只是表象，它从某种程度上证明了现在金融行业的发展困境，这才是大家沉默不语的真正原因。其实想想就知道了，连金融街这样的核心区域都如此了，其他区域只会更惨不忍睹。我查了一下数据，现在一线城市的商业写字楼空置率已经接近了2008年金融危机那会儿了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前几年各大一线城市因为需求强烈催生了大量的写字楼，如今造成的供应溢出，再叠加这两年经济下行，很多企业日子不好过，大家创业热情散去后也不敢租办公楼了，这前后一对比，写字楼很明显的就过剩了，出现了大量空置，租都租不出去，价格自然降得厉害。当然除了写字楼之外，住宅的租金也是下降的厉害，在北京一居室以前月租七八千，现在已经降到了6000元左右。过年的时候听邻居说，他之前是某租房平台的房东，最近他接到平台电话，要求他延长房子的控制期，也就是本来他往外租一年，平台给房东11个月的租金，现在只给10个月，要是不答应就只能解约，顶多赔偿他2个月租金，最后他也只能无奈答应了。说白了，租金的普遍下跌还是因为需求变少了，根本原因在人口。比如北京从2015年首批人口控制，常住人口从2016年开始一直在下降，到2022年是2184万人，少了11万人，这些年不知道有多少打工人悄悄离开了北上广深。吃饭到最后，老王和我们说，他们公司可能要退掉北京的写字楼，搬到某强二线城市。据他分析，公司这样做也有两个好处，一来在一线城市退租，之前的老员工不舍得换城市，就可以实现被动裁员，从而降低整体的成本；二来搬到强二线城市以后，不光租金便宜了一大截，新招的员工还便宜，这一招真是够狠。当然大多数在京金融机构光景不至于到搬离的程度，更多的也是在其他项目上省钱，比如降低出差报销标准、扣留奖金、严控给客户送礼等等，这些之前都跟大家盘过，方法真是五花八门，各显神通。饭局上大家也都在感慨金融行业目前的困境，机构降本增效、节衣缩食，
在所难免。那这份含义必定会传达到身在其中的所有金融民工身上。现在还只是节衣缩食，再过段时间就要釜底抽薪了。这个时候强行给大家打鸡血，说2024金融行业有多美好，这并不现实。但我清楚，躺平也绝不是解药，更何况在金融圈，大多数人根本就没有躺平的资本。有句话我一直很赞同，悲观者挣券，乐观者前行。我们每个人都无法左右事态的发展，不如在他人还在悲观的时候做好自己应该做的事儿，才能在转机到来的时候第一时间抓住。那具体做好哪几件事呢？一、静下心态，坦然接受变化，不要让情绪左右未来的发展。二、保持对环境随时观望，有变化及时跟上，有机会就及时抓住。三、不要停止学习，持续成长，提升职场核心竞争力，提高自身不可替代的资本。四、做好资产配置，规划财富增长，只有手中有粮的人才能做到心中不慌，在真正的机会到来的时候做出稳健而不匆忙的选择。松下幸之助有一句话，以变动来淘汰变化的环境，能考验人的应变能力和实力，经不起考验的便会被淘汰。这句话可能是这个时代和这个行业唯一的正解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盘到这里，如果你觉得有收获，别忘了给书点个赞，当然也请同学们自觉关注坦书，更多关于金融圈的真相，听我接着给你盘。